欢迎回到新闻大追击的节目现场。经历这一次有612水患过后，有人说台湾还会有大海啸，刚刚在节目当中甚至提到说可能还会有超级台风，还会有地震出现，大家觉得说这是危言耸听吗？廖老师哦，您的感应上到底下半年台湾在天气方面、气候方面，你觉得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吗？因为第一点哈，我都是看那个像台湾灯会，我就是看它的形状，凡是有前兆，好为基准的一眼即准呐，基准呐。像现在立法院最热门的话题是什么啊？对对，下半年就是要注意这个动物会出来运动一下，喘喘气呀、啊。所以大家好自为主啦，大家保重。哦，可能是在这个方面您觉得可能比较特别的注意一下。但是如果科学角度来看，因为理事长，如果从科学角度来看，因为最近一直发生地震，那下半年如果是比较科学的一个方式来监测的话，你觉得下半年这地震还是会频繁的发生吗？特别注意的地方，地震以现在的科技当然是没有办法去预期的、不过我倒可以给现在的执政者，不管是中央地方一些建议啊，我们分，我简单的讲，分成都会区跟中南部这些淹水啊，那么如何达到这个能够因为防灾预防嘛，你可以减灾可以避灾这样的观念，比如说你看这个抽水站要定期去演练，那么人员的训练，然后还有一个 double check 一个查核的机制，那高雄是很无奈，高雄是需要沉沙治洪池，需要地下水库来供应这个枯水期的水量不够，同时也可以沉沙治洪，这是另外。因为台北你已经有那么高的堤防，只是我们的都市的水能不能抽出去？那、你为什么可以抽水机老是坏呢？你的供电系统会坏呢，或是人出问题呢？这是人祸，真的是不应该的哈。那对于这个地震，刚刚主任提到，我还是要强调一下，对于这些老旧的建筑物、民间的建筑物。真的是应该做全面性的体检，或是该都跟拆掉，该政府应该如何应用公权力来度过这个？这个如果在一个大地震，可以死掉那么多人吗？不，那个如果近一点，绝对不是像921死掉2300多万人，那会死亡会非常惨重哈。那至于中南部的这个大的水患呢、我们这几年看来啊，都是在那边劝民众撤离，或是去空投，这些啊看的是很难过哈、所以这些危险聚落这些地方，是不是应该有一个全面性的体检、全面性的国土规划的检讨？那很多的专家，你都可以用，可以像你这个不打仗，现在可以征调他们来当义工嘛？像你招这个后备，兵力一样，你跟很多水利技师工会的、土木技师工会这些都是国家的。我经常讲，我说这些工会我们都是既得利益者，国家照顾你这么多年，你有这么好的专业来协助，像这些的总体检，你应该挥之不可，那就去补强嘛，或是该迁比较安全的地方，不见得说完全迁村了、很多是可以有因应对策的。是。那陈老师，你的建议呢？是不是需要一次的那个总体检呢？其实啊，我倒觉得他山之石可以攻错。很多啊都是经验过后、灾害过后累积的这个经验，当然了、付出的代价很大。其实啊，我觉得啊，邻近的日本、很多东西可以学一学。日本啊，在整个海啸过后啊，其实也不是只有这一次，他过去的时候这是仙台。日本东北最大的城市是仙台，他居然呢、把整个都会区啊画出了他的防灾地图。前一阵子啊，我们的部长啊也提到了防灾地图。防灾地图。其实啊，他把这个都会区啊海啸可能淹到了哪一条路，把它画出来。而且、画出来啊，他还不是在一般的政府的图谱画出来，你到了任何啊日本的书店就可以买到他的这些地图，一般民众就可以看得到。那很多人就会提出来了。哇，那是不是对我房地产有问题？会有影响。日本在仙台里头，他画了16多少年，这个海啸淹到哪个地方？17多少年淹到哪个地方？仙台，我们很多人到那个地方去读书，到那个地方去旅游，我们很少看到那个地方的房地产因而降价。日本的房地产很贵的。不止如此啊，他的防灾地图里头啊，他还画出了他的逃生路线。在每一个地方啊，他都有逃生路线，写得很好，画得很好。还不仅如此，他居然还在大楼啊，地震大楼的时候，你认为应该他要跑到哪个地方？哇，很多人就觉得说彻底耶。我如果在那条马路树立那个标志，
很多人就你不要树立在我家门口，对，哦，因为蹙眉头啊，不是，我这个房子啊，很可能就会降价了。哦，日本做得非常的仔细啊，他有没有因为这个样子整个房地产下跌？嗯，也就是说啊，我们利用这些机会，让所有的防灾教育还有防灾的这些治本的措施啊，让它根植人心，根植人心，让每一个人懂得，我碰到灾害的时候，我要往哪边跑？因为灾害天灾我们不可预测嘛，但是啊，我们要懂得防灾，我们要懂得如何避难，保。我想好好的珍惜我们自己的生命呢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嗯，就是说要做，就是要做的彻底啊，而且要从小细节，可能民众这一个部分就要开始做起。那么这一次有经过这两次的一个风灾水灾过后，不晓得秘书长，大家都会说啊，每次就灾后都要总检讨。那这一次你们学到的可能一些经验，觉得下一次面临这样的一个水灾来临的时候，到底该怎么做会更好呢？台湾的天灾不断，当然。台湾的天然环境也不好了，包括说台湾的地质，陈教授知道我们是又年轻又破碎，加上地震，再加上人为这个过度的开发，那当然我们的雨量也不均匀，也就是说我们90%的雨量降在丰水季，10%降在固水季，所以我们天然环境不好。如果说从蝗灾观点，以整个台湾来讲，怎么样在目前的状况之下让人命减少伤亡，第一个，在台湾最容易人命伤亡还是土沙的灾害了，那个一死亡瞬间就过来，就土石流生成崩塌、堰塞湖这一类的。那现在已经敏感地区有一些找出来，只是还没有迁村。当然迁村是比较治本之道。那现在怎么样？我有一个预警的系统，然后怎么样做好疏散？好，在台风没有来之前，过渡时期，这是最有效、必要而减少人命的伤亡。那第二个，我一直讲说，现在全世界各国面对同样的问题，就是都市的淹水。不管双北一样，都市化之后就是淹水。好，那这个淹水就是你一直开花，然后我们的整个公共设施的系统没有跟上，所以治本之道还是说将来的都市开花怎么样让它透水，或是我有更多的治洪池，这是治本的。那治标说我现在已经盖好之后，那我说这个排水系统容量太高，那是绝对不可能。所以我现在只能说，我怎么样系统让它更周延一点，我怎么样增加我的抽水机、抽水站，让抽水量增加一点，好，然后再配合治本，那公家跟民间一起来，也就是说你可以提供很多的诱因，让民众，比如说我税负减免，让民众自己能够做自洪池或是屋顶来蓄水，那公家也做一点，好，然后让整个的洪水量，好，我们可以让它入渗，或是让它制洪起来，那这样都市的淹水才能够有一个治本之道。好，没错，其实每一次有在天灾发生过后，政府都会做所谓的灾后检讨，但是检讨后到底有没有落实才是重点所在。更重要的是，如果每个人呢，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从平常的环境保护开始做起，或许大自然就不会无情反扑了。好，今天非常谢谢四位来到节目当中，也感谢你的收看，下个星期请持续锁定新闻大追击，我们再会。您现在收看的是